王琦为何被称为补药之长？王琦是年高亦有德之称。地黄、黄精同为补药，功效有何不同？知性味，食药性，专家带您巧用甘味来养生。这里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视健康之路节目，本栏目由吉林敖东安神补脑液独家冠名播出。我们今天要讲到的三味药材呢，都是植物的根茎，说实话它们的颜值并不高，放在嘴里呢都会有这个甘甜的滋味，那它们当然有各自不同的功效，它们是什么呢？那首先让我们欢迎今天的两位专家。首先我们来看第一种啊，它的名字叫黄芪。黄芪其实这个应该说在老百姓当中啊名气很大，很多人都知道，但是它具体是什么，长什么样，有什么功效，可能大家又说不清楚了。其实咱们黄芪今天写这个字，草字头一个姓氏的氏，对，实际上这个字在古代不用。芪最早的名字是一个老底下一个日，哦，那个芪，芪老的芪，对，芪就是指老的意思。嗯，60岁曰芪，70岁曰老，嗯，80-90岁叫耄耋之年，嗯，100岁曰芪，嗯，所以芪这个字就是老的内涵，嗯，所以李时珍说黄芪是长也，色黄，故有黄芪之名，嗯，就是因为第一它是长的时间长，第二是补气之长，就是它是补气药当中辈分最高或者最好的。明代还有个医学家叫李宗立，嗯，他写一本书叫《本草原始》，他说黄芪是年高有德之称，因为为什么呢？他性缓和，就是补而不峻，所有其名，嗯，所以他这个内涵就发现了，对吧？第一是色黄，所以叫黄芪；第二是长的时间长；第三是补药之长。第四是温和，像长辈一样。对，我们中医也经常说黄芪是补药之长，那这里主要还是讲它的一个功效，那就是说它在补药里面它就是力大功宏，它的那个补的力量是很强的，而且呢它补是多方面的，它可以补气，它还可以生阳，另外呢它补气还可以生血，所以在临床很多的疾病其实我们只要是补的话都可以用到黄芪。是的，在一些诗词里面也有讲到黄芪，就是苏东坡他久病之后他身体比较的弱，他呢就喝黄芪来补养身体，他还专门为黄芪写了一首诗，就叫《咏黄芪》：孤灯照影日漫漫，拈得花枝不忍看，白发敲沾羞彩盛，黄芪煮粥见春盘。嗯，其实表达了黄芪把我的身体治好了，我要感谢一下黄芪，还给他做了一首诗，其实还是说明黄芪有很好的作用。我们能想象这个画面啊，因为是熬了一个粥，然后拍张照片发个朋友圈。但是苏东坡文采斐然，他发的这个朋友圈那就是一首传唱千古的诗。我特别好奇的问题是，苏东坡吃的那个黄芪跟我们今天吃这黄芪是一回事吗？其实古代到今天黄芪是有变迁的。嗯，最早记载的黄芪产区是蜀郡，四川。对，汉代的时期四川是黄芪一个产区，嗯，到了宋代就挪到了河东，河东就是今天的黄河以东山西这一大片区域。嗯，您去过浑源吗？嗯，浑源有个悬空寺，对，对面有个衡山，北岳衡山，北岳衡山这一带产的黄芪最好。为什么好呢？因为这个地方的土质是花岗岩的风化石，嗯，它的透水性特别好，嗯，而且海拔大概在1000到1200的冷凉山坡上面，当地老百姓叫芪坡，就大概有个15度角，土层比较厚，嗯，又伴有砂石，这样种的黄芪呢，扎得深，最长的可以达到3-4米长，2层楼那么高，一个是长，不容易分叉，所以明代总结就是多芪者略，单古者佳，怎么理解？就是越长越直，
箭橹边杆的最好，不能有分叉，叉多了不好。这个地方种的往往都是动辄一两米，所以这个地方这个特点。第二是折枝类棉，就是很柔软。您可以看一下，这个是当地的仿野生的黄芪的。哦，是有弹性的，对吧？不是像个木柴棍似的。还有一个特点，自宋代以来开始总结，断面叫肉白心黄，中间是淡黄的颜色，边上是白的，所以叫肉白心黄。从药学的角度来讲，黄芪分作哪些种类呢？从这个临床常用来说是两种炮制规格，第一种就是生黄芪，第二种就是秘制的黄芪。秘制黄芪历史也很悠久，另外呢，制黄芪是用秘制的，它的口感就变得更好。哦，我刚才尝的这个是什么？生黄芪。这是生黄芪。对，这是没有经过秘制过的。它就已经有很好的那个甘甜的口感。对，细嚼的话你会体会到它的甜。对对对。秘制的话一般来说是用炼蜜拌上黄芪再炒干，所以它的味道就更甜了。那制黄芪和这个生黄芪它们分别有什么不同的功效呢？制黄芪它主要的功效就是补中益气，制黄芪它的味是甘的，那甘的话其实在中医认为它就是能补的。制黄芪它主要的话就是补气，它入肺经和脾经，它主要补的呢就是肺气和脾气。对于那种肺气虚啊脾气虚的病人啊，其实我们是可以用到制黄芪的。那肺气虚和脾气虚它其实啊都叫气虚，但是呢它表现又不完全一致。那肺气虚呢它有一些就一般呢就是久咳耗气，所以它好多表现呢就是久咳，但是呢咳嗽无力啊，伴有气喘呀、胸闷啊、乏力呀、气短呀等等这些表现。而脾气虚呢其实就是我们消化道的一些表现会比较常见，因为它脾主运化嘛，它会出现食欲不振呀、胃脘的胀满呢。另外呢就是脾为后天之本，气血生化之源，那脾气虚了之后呢身体会表现得比较的瘦弱，然后呢面色萎黄。还有呢就是脾阻四肢，那脾气虚好多人是表现得四肢无力的，就很倦怠然后不愿动，那这些呢就是肺脾两虚的病人，这些症状其实对于制黄芪来说它都有很好的一个补气调养的作用。那我们在临床上怎么样去使用它呢？对，说到制黄芪，其实好多人已经自己在用了哈，保温杯里都有黄芪。其实大部分人泡的就是制黄芪。制黄芪。对，这个时候啊，其实我们还可以再加一味药，就是炙甘草。因为炙甘草它本身也可以补中益气，这样的话两药加起来，而且它口感会更好，因为炙甘草也有很甜的一个味道，然后这样的话它两者补中益气的效果会更强。泡的时候，代茶饮的时候，就是10克的制黄芪加上5克的炙甘草，一天这个泡水反复的冲泡，其实就是可以的。这可以长期喝吗？就是说，如果是这种气虚的病人，我们是可以喝一段时间。但是如果是说普通的病人，有时候你喝时间长，它是容易上火的。所以还是要根据自己的体质。对对对，如果需要喝，我们泡点黄芪是可以。但是有些正常人，他喝了他就会上火。口唇起泡呀，这些病人经常会给我们有一些反馈，说我喝黄芪上火了。那这个生黄芪主要功效是什么？刚才我们讲的补中益气啊，其实是制黄芪主要的一个功效。那生黄芪它跟制黄芪呢，它都是甘味的，而且都是偏温性的。我们的生黄芪啊，它是偏于走表的，然后呢，制黄芪它是偏于走里的。所以生黄芪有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功效呢，就是固表止汗。其实我们中医中有很多汗，自汗呀、盗汗呀、黄汗呀、头汗呀，它很多种。其实老百姓最常见的两种，一个就是自汗，一个就是盗汗。它其实在中医里它的病机是完全相反的。自汗是什么？对，自汗的话就是白昼汗出，动辄加剧，就是白天出汗，然后你活动之后它会出汗更多。对，我们中医认为啊，自汗的话它主要是认为是阳气不足了，就阳气虚。那阳气啊，在我们人体中它就相当于一个卫兵的作用，它要保护我们的身体不受侵犯。那包括这个汗孔啊，它也是就相当于它是个守门的。那阳气虚了之后啊，守门的人少了，那津液啊它就偷着跑出去了，它就会出汗。那为什么动辄加剧呢？就是说你一活动，它阳气会更加的耗伤，那阳气更虚了，那津液出的会更多。所以有时候开玩笑说，哎呦，这种人特别好，连稍微没干点什么满头大汗，领导一看说，哎呦，你看人这人多辛苦，
阳气虚。其实这个人不是偷懒，反而是阳气虚啊。那我们再讲一讲盗汗。盗汗呢，它又完全不同，它是夜寐汗出，醒而自止，就是说夜里你睡着的时候汗出很多，但你一醒汗没了。对对对，这是为什么呢？我们中医认为啊，盗汗呢它是跟阴虚有关系，阴虚呢就阳亢，它就会生内热。我们知道热呢它就会灼伤津液，它就会增津外泄。但是为什么它白天不出晚上出呢？因为我们讲它是阳亢了，其实它阳气是足的，白天我们的阳气都在外边守着，它汗是出不来的。但是到了晚上，我们的阳气它要回归到里面，它也要睡觉了，它也要休息了。那这个时候我们的肌表就是不固的状态，所以呢它就可以让就是津液泄出去，而且呢它阳气进到里面的时候，它阳亢的状态会更强，所以它出汗会更多。而醒了之后，我们的胃病又要去上班了，它又要出去了，它又要守门了，那这个时候汗就没有了。嗯，啊，这就是盗汗的原理。哎呀，这么一说起来还真是特别有趣的话题啊。所以你看，我们就一直强调说你千万别给自己开药方，你一听是黄芪啊，黄芪我多泡水，但你到底是哪种情况，你可能用反了，你恰恰带来更不好的结果。 对， 对，如果是说我们用黄芪的话，一般对的是自汗，那盗汗肯定是不能用黄芪的。盗汗是不能用黄芪的。那自汗要解决这问题怎么用？就可以用生黄芪，再搭配上一种叫拂小麦。哦，我好像听说过，就是把那麦子扔到水里浮起来的那个，是那个就比较瘪的，没有饱满，没有长好的小麦。对，然后呢，我们可以用黄芪15克加拂小麦15克，我们可以煮水，大概煮上开锅20分钟，基本上就可以。我们煮个1000毫升，我们一天的话基本上就够喝了。因为拂小麦它本身也可以益气敛汗啊，它收敛的作用也很好，所以这两个药一块用的话，固表止汗的效果是更好。我们在这个系列节目当中说到非常有趣的一个话题，就是其实这些药材在老百姓的生活当中其实都在取它的功效，所以很多的时候我们做饭都会用到，炖鸡啊，煲粥啊，炖个汤啊，里边都放各种各样的药材啊。我们来看一看这个黄芪在大厨的手下能为我们做一道什么样的美味。您正在收看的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视健康之路节目，本栏目由以岭药业莲花清瘟胶囊赞助播出。我们来看一看这个黄芪在大厨的手下能为我们做一道什么样的美味。
刚才我尝了一下这个黄芪啊，就有甘甜的口感，但是你说它做饭那个很难闻的那个豆腥味儿，这个怎么办呢？其实咱们平时直接闻黄芪有股豆腥味，根本原因是因为它是豆科植物，它所含的一些己醛类的化合物，它有这个浓郁的豆腥的味道，但这个成分它也不是太稳定，如果是泡水可能还是有这股味道，可是你如果炖汤时间久了话，这类成分可能就容易散失了，那么留下的还是它更多是它所含的糖，就多糖类化合物的味道，因此那个豆腥味会减弱，会带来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饮食的一个愉悦的口感哈。如果我们从现代医学的角度来看，那黄芪当中主要一些什么样的成分，包括生黄芪和制黄芪经过炮制之后它又发生什么样的变化呢？黄芪当中主要是三大类成分，第一是黄芪当中所含的黄酮，第二是黄芪当中所含的皂苷，第三类就是它的多糖糖类成分。所以您刚才口尝那股甜味就主要就是当中的一些糖类成分，包括单糖、寡糖、多糖，其中多糖含量占比比较大，那么这是黄芪发挥它健补啊这方面作用的主要物质基础。那么这三大类成分呢，尤其是皂苷和黄酮苷受热是不稳定的，所以在加热炒制的过程当中，部分的这个苷键容易断裂啊，这是一个变化。第二个变化呢，就多糖类的成分受热到一定程度也会发生降解反应，所以它和生黄芪之间成分是受到热的处理之后，有些成分发生了一定程度的变化所导致的。我们来看下一张图啊，这也是一种植物的根茎，那它是什么呢？我翻过来看一下，黄精，哎呀，从这个中药上来讲，说一个药材被命名为精，哎呀，这个肯定是非常神奇的，有特别不一样的功效啊。是的，在中药当中，凡是多年生的植物，地底下的根或者根茎，那么它由于长期吸取天地之精华，往往都是比较好的，具有补益之用的，黄精在野生情况下，它的年限长得也非常长哦，大概有多久呢？那算不准，有的几十年，少说也有几十年。先来看桌子上啊，有四个盘子，这四个盘子里放着我看起来像完全不同的四种东西啊。是的，这四种实际上是四种不同的机缘。中药啊，有个名词叫机缘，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用的药材只是取了一个植物的一个部位，对，并不是全株入药，可是我要搞清楚这一块手上捏的和这一块它到底来自于两种什么样的植物，这个母体就是它的整株，这个母体我们叫做机缘。那么黄精有三个机缘，第一个机缘叫做黄精，就叫植物名就叫黄精，由于它在北边生长，长得像鸡头一样，对吧？所以呢，这个机缘我们叫做黄精，或者俗称叫鸡头黄精，这是它其中一个机缘。第二个机缘呢，叫多花黄精，由于它地底下长得根茎有点像生姜一样一团一团的，所以叫姜形黄精。第三种长在西南地区的叫滇黄精，四川云贵，尤其是云贵，那么它底下这块根茎比较大，所以我们习称叫做大黄精。所以我们今天讲的黄精是有三种不同植物的根茎都可以做中药黄精来入药。这个太神奇了，完全不同的三种植物，但是它却同样具有相同的功效。功效，对的。所以从植物分类学的角度来讲，它们是同属但不同种。是的，那么在传统上又认为这个鸡头黄精是质量比较好的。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除了这个形状不一样，我们看到它的颜色上有明显的区分，这是它原始的颜色还是经过炮制之后的？这几个都是经过一定的处理的。黄精在深挖的时候挖出来就是有点发黄的，在道家当中它是最重要的就是养生服食的植物，那么在挖出来之后它有个最大特点，刺喉。你如果生吃黄精，你吃完了今天不用吃饭了，话也讲不了了。挖了之后都不是直接用的，用水煮过或者蒸过再晒，
这就是药材的黄金。可是我们临床大夫呢也不用这个，再接着继续炮制，帮这个经过简单处理的黄金药材再经过反复的蒸晒蒸晒若干次，就看到了我们这种制黄金。这感觉像什么哈、啊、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感受，就是那个你有没有吃过大山楂丸，这个手的粘性感觉跟那大山楂丸一样，你可以尝尝，很干净，我刚带来的，可以尝啊。嗯，吃啊吃啊。这个传统就是要经过反复蒸晒九次之多。嗯，就像吃牛皮糖一样。是，那很好吃，这我当零食吃了。可以啊，这个就是、不，我得先弄明白它有什么成分，有什么功效。这是当药吃呢，不能当零食吃。那真的很好吃。是的，它为什么这么甜呢？原因是因为它在炮制的过程当中，多糖降解成单糖和寡糖。你的意思是说没有用蜂蜜其他的东西？没有，它就是本身的甜味，这么甜、啊、是的。如果你要尝这种没有经过反复蒸晒的，它就不甜，这个甜就是因为它反复炮制过程当中成分降解所带来的。真好吃。那咱们得说说这里边到底有什么，我别吃多了哈。嗯，赵老师跟我们说说这个黄金当中它有什么功效，它得有什么呀？它其实有很多的功效，主要的一个功效呢就是气阴双补啊。在《景岳全书》中啊就提到，黄金它味甘微辛，性温，能补中益气，安五脏，疗五劳七伤，助筋骨，益脾胃，润心肺，填精水。哎呀，我赶快我得赶快全吃了。哎呦，所以说呢，就是黄金啊，它真的是功效特别的多，就是脾、肺、胃、心、肾，它都补。其实我们消化科啊，用黄金其实很多的。嗯，对，因为呢，很多病人啊，他其实来了之后啊，他脾气虚以外，他日久他伤脾阴，就是他气阴两虚的病人很多，他既有就是气不足，又有精也不足。那我们怎么样去用一个方子，用什么样的办法能帮助到他们呢？临床上我们会用到很多就是补气养阴的药，其实这里给大家推荐一个小的搭配，这个的话也是口感会比较好的。嗯，我们用黄金15克啊，加上山药15克，另外的话加上玉竹和麦冬各10克。这样的话我们也是煮水，其实也不用太久，就是开锅20分钟，基本上这个煮上1000毫升，一天其实我们这个补养之气就够了。这个搭配它是有什么样的好的作用呢？其实山药它也是很好的一个补品，也是益气养阴健脾补肾都有的。另外呢，我们还加了玉竹和麦冬，玉竹和麦冬滋阴润燥会更强，所以它滋阴的效果会更好。所以这4个药搭配，它就可以益气养阴健脾养胃啊。真的，如果你自己在家试一下哈，就煮出来你看吃着这个口感就特别的好，如果煮一下这个滋味真的非常的好。对，它是相对来说比较平和，也不是特别容易上火那种，它又能补气又能补阴，所以它的那个滋补效果其实会更好，而且适用的人可能会更就是更广一些。它还有什么功效呢？对，我们其实讲到精，它除了说它的作用很强以外，它其实还真的有补肾益精的作用。对于一些就是那种肾精不足的病人，他其实会有也是有一系列的表现，像头晕呀、眼花呀、腰膝酸软呀，好多病人就是出现一些早衰的症状，健忘、失眠，其实都是肾精不足的表现。嗯啊，这个时候其实也可以用上黄金。怎么用？煮粥还是泡水？黄金的话，其实我们这里的话也是可以给一个小的搭配，我们可以黄金加上熟地啊，熟地可能一会儿我们还会去讲到它，然后熟地也有很好的补肾益精的作用。另外我们还可以加上枸杞，它其实也是有很好的益精明目的作用。所以这3味药一起的话，代茶饮我们不用放太多，各放5克，我们就是冲水来喝，就可以很好的补益肝肾益精明目，就对于这种肾精不足呀、早衰的一些症状啊，其实有很好的缓解作用。有一部非常重要的书叫做这个《救荒本草》。是的，其实里面就重点讲到过黄金。是的，《救荒本草》这本书是明代朱元璋第5个儿子朱素所作，啊，他当中记载了很多可以鸡胸之年做粮的各种菜类。黄金当中到底含有一些什么样的成分会起到这么好的功效呢？黄金您刚才吃的甜的这一部分，或者说嚼的最主要的一类成分，就是当中的多糖，多糖是它占比最重的分量。这
这几年随着对肠道菌群研究的进一步加深，就发现多糖这类成分啊，它是肠道的益生元，所以它对调节免疫、增强免疫有很好的作用，所以它的功能，这个未来随着我们化学手段的进一步先进、进一步发展，可能对它的认知要会逐步的加深。那么除了刚才说的这个多糖以外呢，另外还有很多的皂苷类成分，皂苷是百合科植物很多都有。通见的一类成分，但是黄金属的这类叫黄金皂苷这类成分呢，有很好的延缓衰老的作用。另外它有抑制，就抑制方面的作用。另外呢，它其实是有一定的调节内分泌激素水平的作用的。我们接下来看看今天节目当中的第三种根茎，这个药材是什么呢？也有一个黄字啊，我们翻过来看。地黄，哎呀，名气太大了，我相信所有人看到这儿，哎呦，六味地黄丸，地黄啊，好像我们对地黄既熟悉又陌生啊。是的，地黄是玄参科的一个植物，它布地而生，其实北京或者说全国各地比较常见，是一个广布种啊，开的花还特别漂亮啊，其实路边很常见。那么中医临床使用的呢，是根据它的加工程度不同，又分为生地、鲜地和熟地。所谓的鲜地指的是挖的新鲜的，鲜地黄毕竟保存不方便，那么传统用的更多的还是干的地黄，在古代叫干地黄，指的就是今天的生地，它是经过一定的抗干发汗，所以颜色也变黑了。生地如果经过反复的蒸，蒸完晒，晒完再蒸再生再九次，九蒸九晒，但实际上古代这个九字啊是个泛称，指的是次数多也可以吃，所以这种蒸过的我们叫熟地黄，简称熟地。刘远哥，哦，好吃吧？特别好吃，是的，这比刚才那个黄精呢要硬一点，对，但是特别有嚼头，而且是回甘，然后有酸的那种。所以临床用的就是鲜地、生地、熟地，是经过不同的加工处理，三种不同的规格。尝一下生地。我这叫以身试药哈，尝百草，神农已经替您尝过了，味道的差别不是很大，您嚼着吃才能感觉到，那这味道就不一样，啥味道？沫，所以您刚才尝了苦吧？就两个感受，一个呢是像吃了甘汁如饴，另外一个就是哎呀，莲子心中苦啊。就像吃了黄连似的，它怎么会有这么大的性状上的差别呢？您正在收看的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视健康之路节目，本栏目由吉林敖东安神补脑液独家冠名播出。地黄怎么会有这么大的性状上的差别呢？这就是中药特别讲究的，特别讲究的一个叫炮制。以前炮制到什么地步呢？叫做黑如漆，甘如饴，尝的就像饴糖一样甜。那根本原因其实是因为当中的多糖还有寡糖经过高温加热之后断了，就刚才说键又断了，那么它出现了成分的变化，其中有类成分占比在生地当中最大，叫水苏糖，这个是四糖，四个单糖串联的四糖。这个水苏糖是目前卫生健康委作为调节肠道便秘和腹泻的一个很重要的食品，它其实是新资源食品，它现在很多便秘的人他也吃这个水苏糖，那么生地当中水苏糖含量达到60%，所以很多人吃生地有个最大的作用，通便，当它加热一定程度之后，这个四糖就断去一个，就剩三糖了，就不再有这样泻下的作用了，并且呢当中的糖分变多了之后就您尝的这么甜，这个这么过程。那我们一个一个说说，比如说生地的这个它的主要的功效有什么？那我们说到生地黄呀，它的第一个功效就是养阴生津，因为它是甘味的，它就可以补阴，然后呢它又是寒性的，它还有一定的清热作用，所以呢就是说对于那种热盛伤津，它其实像口燥呀、咽干呀、
口渴吸饮，就是说有些人他大量的喜欢喝水，牛饮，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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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药呀。这个时候啊，其实我们中医有一个经典名方，就叫增液汤。增液汤其实顾名思义，它就可以让你身体内的津液更多。它除了有生地以外，它还有玄参和麦冬。那这三味药啊，它都有很好的滋阴润燥养阴的作用，所以呢，它可以润肠通便啊，滋阴润燥，就效果还是很好的。那经过了加工之后，这个熟地您刚才也讲到了，它表现出来完全不同的功效。熟地它的功效呢，就是补阴养血，对于一些血虚的病人，就是面色苍白或者是萎黄，然后有一些什么头晕啊、心悸啊、失眠啊这种血虚的病人。另外还有就是女子以血为先天，就是说血虚之后它会出现一些月经的不调，就像月经后期啊、崩漏啊、痛经啊，其实我们都可以用到熟地来作为治疗的一个就是药物。通常会怎么用呢？又有一个经典名方，其实很多人可能也很了解，就是四物汤。四物汤，对，四物汤的话，它被称为补血第一方。它里面有四味药，有熟地、当归、白芍和川芎。熟地我们刚才讲了，它其实就是一个补血滋阴。当归呢，它养血还可以和血。白芍呢，它可以养血柔肝。川芎我们中医认为它是血中之气药，所以这四味药它合在一起就是补而且不腻，然后它还有一定的和血行气的作用，所以它有很好的一个补血和血的作用。就好多生产之后很多人都会去喝这个四物汤。那对我们男人呢？因为这个很多人我周围很多朋友甚至于很长的一段时间都会有人经常开玩笑，男人过了40啊，时不常的吃点六味地黄丸。这就讲到我们熟地的第二个功效，就是填精益水。像是那种健忘啊、早衰啊，就好多40多岁可能就出现这种症状了哈、然后须发早白，现在真的就是白头发的年轻人好多，就是感觉 他没事，他挺好，快谢顶了。詹老师还可以，对啊，就包括脱发呀、腰膝酸软呀、盗汗遗精啊，其实这都是一些肾精不足的表现。熟地也有作用。这个时候其实就像您刚才说的，可以用六味地黄丸。终于讲到了六味地黄丸了。那六味地黄丸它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它其实有六味药，这个我们都很熟悉。它呢在中医里边被称为三补和三泻。三补的话，它有熟地黄、三茱萸和三药。它主要的作用呢就是，补养肝肾、填精益髓。而它又有三泻，就包括了丹皮、茯苓和泽泻。那这三味药呢，它其实就是泻阴火。然后呢，泻湿浊，它是让我们的补药不要过于的滋腻，这就是我们配伍的一个精妙之处。这样的话，就是说你可以长期服用，滋阴补肾，而且呢，它滋而不腻，就是效果其实是很好。说到六味地黄丸，可以稍微多说两句。对于中国的中医来讲，中药来讲，这是千古名方啊。最早是个小儿儿科的用药，但是到了清代以后呢，就比较盛行，现在成了所有人通用的一张补方了。而且呢在它基础上加减变方非常多。咱们听得多的杞菊地黄丸、麦味地黄丸、都气地黄丸等等。而我们对它的熟知还有一点，其实您刚才已经提到了，就是地黄呢好像我们并没有那么陌生。是的，很多地方都会把它在这个特别的季节里拿来做食物。我去年啊去了趟这个河南焦作，因为它是最有名的道地产区嘛。当地其实有好几种吃法，第一种是腌，就像宝塔菜您吃过吗？南方地区南京的宝塔菜一样腌制的吃，另外还可以炒肉炖汤。既然说到美食了，我们先请出大厨来看看大厨能为我们带来一个什么样的美味。大家都知道了，广东人比较喜欢喝汤，尤其呢炖汤，炖汤来说是原汁原味的保存着这个食材的营养。首先呢，弄一个乌鸡，不需要去皮。平时我们白色的那种土鸡的话呢，炖汤一定要去皮。这个乌鸡呢，就是把那个脚呢塞到那个肚子里面，这个翅膀呢弄上来，这样放到炖汤锅里面一炖的时候，它不会脏出来了。乌鸡呢就不用去皮，但是呢一定要把脖子上面那个淋巴掏出来。准备几块龙骨，
放下去焯一下水，然后呢跟乌鸡一起炖。整个乌鸡呢放在那个汤锅里面，我们呢准备几颗红枣，但是红枣呢一定要去核，我们就把它三分之一剪下来，然后就把核，这样就可以出来了。姜呢对切一下，轻轻拍它两下就可以了。然后就把这些药材呢洗一下，这个川芎啊、当归、生地，这个熟地一定要用黄酒九蒸九晒之后呢，它的药效是最好的。还有陈皮、桂圆，然后我们就把这些药材全部放在一起，用水洗一下。好，我们就把这些材料呢放进去，跟乌鸡一起炖。炖了四个小时的汤，汤色已经转黑了，证明这个汤很够火候。在厨房里面炖汤称为功夫活，并不是说这个汤有多复杂，而是炖汤呢需要长时间，然后去掉油之后呢加一点点盐，把它搅拌均匀。虽然花了这么长时间，但是喝了这一口，什么都值得的。刚才您说到了去焦作，哎，我就突然想到了，就是这个所谓的道地药材啊，四大淮药，不同的地方或者讲它叫道地药材，它里边的成分和其他地方种植的会有差别吗？淮庆来说，这个地方是比较特殊的，它是南临黄河。是挨着黄河，北边是太行山这个熔岩下来的一些矿物质，所以这样一块黄河的沉积，这样一个沙性多、土壤疏松、利于排水的这样一个环境，种植的这个地黄质量就比较好。那么这个原因是从明代以来比较推崇一句话，叫北方山中所生皮有疙瘩利红，就是说北边长的皮上有疙瘩状，个大，质地比较沉，不是传统有沉水者家吗？所以它的力量好，所以自明代以来就开始推崇这个地区产的了。今天我们讲到了三种药材，这三种药材呢，黄芪、黄精还有地黄，其实如果让它帮助到我们，当然是要在医生的帮助之下，更重要一点，我想通过这样的节目让我们更多的去感受博大精深的中华传统文化，感受到我们的中医中药学在漫长的历史岁月当中给中国人带来的福音，带来的身体上的健康的保障。也非常感谢两位带来非常精彩的解读，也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